你吹冷暖气为什么鸟鸟排排站？我看四个都排排站那边，还好笑。你吹冷暖气为什么鸟鸟排排站？四个都排排在那边，还好笑。弟弟你在干嘛？他咬我。你又不是第一次被他咬。妹妹你这样很变态。你闻天天的嘴巴。喂，你闻天天的嘴巴，天天的嘴巴超香的。你闻他。有没有很香？有。有哈。这两天，你们也可以不用怕。
小西瓜。